你拿给我，你拿给我，你拿给我，对。阿门，谢谢主。弟兄姐妹，主耶稣的身体为你拨开，他的宝血为你流出，我们一起用，为的是纪念爱我们的主。弟兄，我们一起站在主的面前，我们来祷告。经常记得说，看那神的羔羊，除去世人罪孽的。耶稣说，凡劳苦担重担的人，可以到我面前来，我要使你们得安息。我的担子是轻省的，我的轭是容易的。耶稣说，他代替你的软弱，担当你的疾病，担当你的疾病。他说，在他没有难成的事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靠着耶稣胜过暴风，靠着耶稣胜过暴风，求圣灵充满我们。我说1、2、3，我们说一声主啊，我们来祷告，1、2、3，主啊，爸爸你都是这样的，爸爸你都哦，爸爸你都是哦，靠着耶稣胜过这些，爸爸你都是这样的，爸爸你都哈利路亚，爸爸你都是这样的，爸爸你都是这样。我们是得胜的，靠着耶稣，我们成为得胜的一群。我们有健康的身体，丰盛的生命。谢谢耶稣，赞美。所以你听到弟兄姐妹在你面前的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名，要特别为那得重大疾病的、得癌症的、忧郁症的、头痛的、长期失眠的，奉拿撒勒人耶稣基督的名，捆绑那搅扰你的灵离开你，去哪个地方不能再回来。阿们。主啊，以你的鞭伤，让弟兄姐妹经历你的医治，经历你的医治，让美好事在今年2012年天天发生在我们当中。阿们。谢谢主，听我们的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，阿们。弟兄姐妹，在耶稣基督里，我们是得胜的一群。让我们靠着耶稣走过沙漠，飞越风暴。让我们在耶稣里得胜。跟你旁边说，我们要靠主得胜。我们要靠主得胜。你给我一片沙漠，却没有留下骆驼，就为了使我练我，能否用信心穿过？你给我一场风暴，却没有港湾落脚，就为了使我练我，能否用信心？你给我一片沙漠，却没有留下骆驼，就为了使我练我，能否用信心穿过？你给我一场风暴，却没有港湾落脚，就为了使我练我，能否用信心穿越那沙漠，以信心为我骆驼，绿洲就在前方，路就在脚下开拓，风暴在交错，我依然屹立直落，港湾就在心中，一生信心脚穿越那沙漠，以信心为我骆驼，绿洲就在前方，路就在脚下开拓，风暴在交错，我依然屹立直落，港湾就在心中，一生信心交托。你给我一片沙漠，却没有留下骆驼，就为了使我练我，能否用信心穿过？你给我一场风暴，却没有港湾落脚，
就为了使我烈火能否用信心传达，穿越了沙漠，以信心为我骆驼，宇宙就在前方，路就在脚下开拓，风暴在交错，我依然屹立自若，港湾就在心中，一生信心穿越了沙漠，以信心为我骆驼，绿洲就在前方，路就在脚下开拓，风暴在交错，我依然屹立自若，港湾就在心中，一生信心交托，港湾就在心中，一生信心交托。弟兄姐妹，当我们呼喊三声主的时候，我们就祷告，让我们成为苦难打不倒，风暴打不倒，让我们可以穿越过各样的困难。一起来祷告，我们呼喊三声主，就来祷告。1、2、3，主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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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到你的面前，主啊，带领我们2012年，让我们在各样的难处当中，经历你带领我们穿越沙漠，带领我们飞越风暴，带领我们信心被你提升。主啊，用你的话来喂养我们，来我们的生命当中，每一天的生命都要靠你得胜。在困境当中，我们要经历你的神迹发生。哈利路亚！穿越了沙漠，以信心为我骆驼，绿洲就在前方，路就在脚下开拓，风暴在交错，我依然屹立自若，港湾就在心中，一生信心交托。天父，我们谢谢你，我们是一群苦难打不倒的人，在耶稣里面，我们要胜过暴风。阿门。主，我们为余力仰望在手中，以你的鞭伤让他经历你的医治。阿门。主，我们为流感，我们当有流感的、有感冒的，让他们休息后就经历你特别的恩典。阿门。哦，你医治的灵在我们上浇灌。主，不但如此，马上学生要开学了，让每个年轻人为主好好读书，能够优秀卓越正直良善热情爱耶稣。诸位大人的声带仰望在手中，让息肉不见了，息肉不见了，息肉不见了。主，我们谢谢你，主恩待，不但恩待我们的教会，特别为大平林教会仰望在你的手里。当他们的传道负责同工来到我们当中的时候，为大平林祷告，求你怜悯，求你施恩。哦，为林泽明全家礼拜2搬家来祷告在你面前，让林传道来到我们当中，让我们同心合意，让嘉义成个复兴的城市，让嘉义成个蒙福的城市。主啊，祝福嘉义之前，祝福活水教会，祝福来的每一位弟兄姐妹，凡事兴盛，身体健壮，家庭温馨，正如你们的灵魂希望一样。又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，天父上帝的慈爱，圣灵保惠师随时的感动与扶持，常常与你们众人同在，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。阿们。穿越了沙漠，以信心为我骆驼，宇宙就在前方，路就在脚下开拓，风暴在交错，我依然屹立自若，港湾就在心中，一生信心交托，穿越了沙漠，以信心为我骆驼，宇宙就在前方，路就在脚下开拓，风暴在交错，我依然屹立自若，港湾就在心中，一生信心交托，一生就
在心中，一生尽心交托。让我们用掌。喂，坐下前跟你旁边说，你要经历神为你开道路，飞越风暴。你要经历神为你开道路，飞越风暴。今天聚会到这里，愿神祝福大家。